我觉得应该要先看一下王伟，因为王伟是空军的副司令嘛。那一个新的战机，你飞行员，因为军方是最大的购买者，那军方是最大的购买者，新一代的战机，军方的飞行员一定要去试飞嘛，而且要了解他的状况，提供给他这样那样的意见，让这些科学家跟工程师，还有大国工匠，可以根据这些飞行员的意见来去修改。那他为什么会说一旦见面以后就量产？对啊，哎，这很重要。这什么意思呢？意思就是说，因为这一款是属于战略型的轰炸机，新一代的战略型的轰炸机是最高度的军事价值。那最高度的军事价值，所以相当有相当了。我用三个相当好了，三个相当有可能，它早就在秘密的进行试飞了。因为公布就是量产的意思，就是公布就是成熟的意思。对呀。所以相当有可能已经在进行很多的试飞，但是问题就在于为什么试飞美国人的情报查不到？他不是天眼最厉害，他不对不是对？卫星最厉害。所以他的隐身应该是超出想象外。OK。那也就是说，不管是这个间谍卫星用看的，或者是雷达在扫的，都看不到啊。或者是甚至连台湾的八爪也都在扫来扫去，号称可以扫5000公里的。台湾那个乐山雷达，对不对？帮美国装的啊。号称说可以扫5000公里的，对啊。那换言之，也就是说雷达是不是也没扫到？然后那些侦察卫星用看的也没看到。而中国大陆到底在什么地方、什么时候，然后去做这个测试？对，然后而且呢，相当有可能测试已经接近完成了，也就是说马上就要问世了。对啊。那这样的一个情形下，因为一个这么有权威性的人，这么了解的人，他吐出来的每个字都是金句耶，对，都是价值千金，真的太重要了。每一句真的是大家说哇天哪，哦原来是这样哦，原来是这样。那你也不得不佩服那位记者，很厉害哦，问了很多很细的。这位记者他全部都是我们已经做出来了，都从我们已经做出来，然后就说有没有弯道超车？对对，好，然后那个多久才形成战斗力？是，那很会问呐，多久才形成战斗力？各位想想看，那意思也就是说早就在训练飞行了。对啊。所以对于很多飞行员来讲，可能都已经飞过这个飞机了，很熟了啦，就是说他们已经都知道这款飞机的性能、所以他说一公布就是量产对，一公布就量产，这真是太经典了。这个一公布就量产，那就代表这款飞机早就存在了嘛。对，而且也已经不知道试飞多少次了嘛。所以它已经很稳定了嘛，而且马上要交给部队了嘛。对，那马上部队就要形成战斗力了。对，所以有多少这些轰炸机的飞行员都飞过这款飞机？没错。你想，当我们讲到这里的时候，内心里面的热血就开始烧起来了。就终于不用再看你美国脸色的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款战机，而且这款战机的功能在哪里呢？这款战机的功能它是在于突穿，突防，就突破你的防空，我们一般来说哈。美国在韩国、日本、菲律宾等这些地方都有设军事基地，对啊，在菲律宾也有停靠这个航母等等，甚至平海战斗舰等这些军事基地。如果中美一旦交战的话，只要你美国军舰停靠的地方，那都是中国大陆可以攻击的地方。好，轰六 K 就够了。近战。对，轰六 K 就够了。对，就够了。可是问题就是在于，你如果在关岛呢？或者是在澳大利亚呢，这个对轰六 K 来讲就要经过空中加油，那就比较吃力了。而且因为它没有隐身，很强的隐身能力，所以严格上来讲，它的突防突穿它的能力就比较弱，有限。可是如果是轰二十的话，它就隐身了，所以它本身可以突防。那因此第一岛链已经进入到第二岛链。那美国把这些它的战略武器从日本事实上都撤走了，转移到关岛跟澳大利亚就没有意义了，转移到关岛转移到夏威夷意义也就不大了，都打得到，因为它可以飞到12000公里，那也就是说可以进入美国的本土的任何一个角落。一个战略轰炸机
可以装核导弹，战术核导弹跟战略核导弹可以装无人机，而且是无人机群，可以放出很多小的无人机，然后各位想想，这样的一个轰炸机可以飞12000公里，然后它可以飞到美国的每个本土，那也就是三位一体的核打击能力是不但完全建构，而且搞不好美国都不知道它早就在美国华盛顿上面飞过，然后又回来了，你都可能不知道这样的一个情形。只要回来的时候经过一次空中加油，那就可以回来。你想想看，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下的话，对美国人来说的话，它是不是高度的战略价值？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，也是一个具有高度战略价值的一个战略型的武器。那当然保密一定要到家嘛。对啊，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2-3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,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